房仲为什么要做个人品牌？个人品牌有什么好处？个人品牌到底是怎么样一步一步帮房仲冒跑？今天让我一步一步讲给你听。想象一下，商圈就是一个大鱼池，客户就是大鱼池里面的鱼，而我们房仲就是要在这个大鱼池里面捞鱼来成交。请问你该怎么在这个鱼池里面捞鱼呢？80%的房仲做法就是拿钓竿在池塘旁边排坐，然后大家一起坐在岸边慢慢钓鱼。而钓竿就是你的开发方式，就是指发传单、塞信箱广告、拜访大楼警卫或者打591开发电话这些旧方法。房仲靠着钓竿来钓鱼，如果每天钓鱼4个小时，也就是每天开发客户4个钟头，每个月才可以获得1组高诚意客户的话，那下一个问题，假设平均要3组诚意客户才能够有1笔成交，按照钓竿钓鱼的方式，你得需要维持3个月才会有1笔成交。那么，如果你希望可以每个月稳定成交1笔的话，也就是每个月要开发到3组诚意客户的话，请问你该怎么做呢？这时候绝大部分中介的答案就是把钓鱼的时间翻3倍，变成每天钓鱼12个小时，每个月就会有3组诚意客户，就会有1笔成交了，对吧？请问你心里面冒出的第一个答案是不是就是这个呢？如果你第一个直觉就是这样的答案，那我得很遗憾的告诉你，你的中介生涯可能快走到尽头了。嗨，我是国际超级房仲和业务品牌学院的创办人 Zack， 这里是替业务员客制化个人品牌的教学频道。如果希望你的房仲生涯可以开始站着挣钱，请记得在影片开始前先按下订阅和开启小铃铛通知。回到刚刚的话题，想要把产出翻倍，就把投入的时间也翻倍，这是大部分普通房仲的思维，甚至你们公司的店长也是这样教育你们的，对吧？这就是我们常听到的钓鱼理论。理性思考一下，我们一天都只有24小时，扣掉吃饭睡觉以及和家人相处的时间，你一天到底有多少个小时可以来开发客户呢？6小时、8小时 ？OK， 就算你真的有那么神，每天有10个小时在开发客户，那么下一个问题，遇到下雨天该怎么办？你生病了该怎么办？遇到疫情这种突发状况，你又能怎么办？我想让你知道的是，你目前没业绩的真正问题，不在于花了多少的时间，而是你的工具不对。你不该跟着一大群人用钓竿来钓鱼，因为钓竿就是非常无效的旧方法。请你把头抬起来，视野看远一点。有没有看见那些资深房仲都跑到人少的地方，拿着网子，用更有效的方式把你的鱼给捞走？而你还在跟一大群搞不清楚状况的对手，拿着钓竿低着头，被动期待会有漏网之鱼上门。听到这边，你现在的想法应该是，既然网子捞鱼更有效，那我得赶快放弃钓竿，赶快用网子来捞鱼了。没错，这确实是少数资深房仲的方式。可是你有注意到吗？无论你是用阳春的钓竿，还是效果好一点的网子，你仍然逃不出钓鱼理论最可怕的地方，那就是你必须要不停的花时间去捕鱼，有花时间下去做，你才有机会捕到鱼。一旦你停止捕鱼的行为，像是休息、休假和生病，那么客户上门的机会就是0了，对吧？你有多少体力可以一直捕鱼？有办法连续20年，天天都在路边发12个小时的传单吗？所以说，如果你还在用传统的钓鱼理论来面对你的房仲事业，是无法从根本去解决客源太少以及客源不足的问题。然而有一套新方法，效率不但远远超过钓竿和网子的捕鱼效果10几倍，还可以在鱼最密集、对手最少的地方24小时不停的捕鱼。无论你是在睡觉、吃饭，或者和女朋友度假，都不断会有客户主动上门。而且更夸张的是，这套新方法几乎是完全免费，你不会有任何金钱损失，你唯一的代价就是要愿意花1-2年的时间去建立这一套免费系统，并且在未来定期花时间维持它运转就好。这个能够根本性解决你客源不足问题的解决方案，就是影片标题提到的个人品牌。想要逃离钓鱼理论的陷阱，那么个人品牌就是你的最佳途径。我自己当初在做房仲的时候，从2017年到2020年离职时，只靠着个人品牌和网络行销，一张传单都没有发，平均每个月可以有34.9位客户主动找上我。如果你觉得我在胡乱的话，影片下方的说明栏位里面有公开放上我这些即刻证据的连结，你可以点进去一笔一笔的查。当然，34.9位客户不可能每一个都很精准，但是你用82法则来算，我每个月至少可以从中获得6到7组的 A 级客户，所以我每个月至少都可以稳定的冒1到2炮。重点是我销售的还不是大众主流的台湾房地产，而是大多数人都非常排斥的海外房地产，还是非常小众的东南亚房地产。为什么个人品牌的效果这么好？回到钓鱼来比喻的话，个人品牌就是建立一个小而美的自动捕鱼系统，在其他对手都到不了的鱼池正中央，24小时不停的撒下鱼饵，把鱼池内大部分的鱼都聚集过来，最后再定时用个大网子把这一群鱼捞起来而已。而我们只挑选当中的肥美大鱼，也就是那些诚意度够高的客户，那些还不够大的小鱼，也就是诚意度比较低的客户，就继续放在池里，让这些小鱼继续吃你的鱼饵，慢慢养肥它们再打捞。这就是个人品牌在做的事情。而关键就是你的个人品牌撒下的是什么样的鱼饵，这个鱼饵就是你在部落格、YouTube、脸书、IG 上分享的内容。我们用来捞鱼的大网子，就是你的 CTA 和高价值的免费诱饵。这样的新方法，是不是远远比你拿着钓竿或者花力气去网鱼的旧方法来得更轻松、更有效呢？
这时候你一定会想，个人品牌你也知道，你的同事、商圈内的同业大家都试过了，可是效果根本出不来，不但上门的客户超少，而且客户问一问就消失了，甚至你可能已经搞了半年，连一笔成交都没有，对吧？我得残酷的告诉你，不是个人品牌没用，而是你的方式没有用。问题肯定是出在你身上，否则为什么我每个月可以有30几个客户上门，你却不到3个呢？然而，这并不是你的错，因为你们公司并没有人具备这方面的专业技能，也没有人拥有像我这样的成果。那么一群外行人一起瞎子摸象，当然只是单纯的浪费时间而已。感谢把影片看到这边的你。其实会让房仲个人品牌失败的原因并不多，而且超过95%的失败原因，就是因为你撒的鱼饵有问题。想一下，如果你撒下去的鱼饵不是鱼喜欢吃的东西，而是你喜欢吃的饼干、水果、蒸奶、鸡排，那么这群鱼不但不会被你的鱼饵吸过来，反而会被你丢的垃圾给吓跑，你当然捕不到鱼了，对吧？所以做个人品牌之前，我们的业务品牌学院都会教房仲去学习，了解什么是鱼喜欢吃跟不喜欢吃的东西，这一点就是你的个人品牌能不能够成功的关键了。你的鱼饵好坏，决定你房仲生涯的成败。那么究竟什么是不好吃又会把鱼赶走的鱼饵呢？让我以最近房仲花最多时间，却也浪费最多时间的 YouTube 当做例子。请问有在经营 YouTube 频道的你，上传的是不是几乎都是物件影片？被说中了吗？如果你的频道都是物件，那么没效果绝对是理所当然的事情。OK， 退一万步来说好了，就算你要放物件这种无效影片好了，你是不是用手机边走路边拍，没有拿稳定器，没有学过拍摄房子的运镜技巧，拍得像是直播刊物一样呢？物件影片的旁白是不是都是念销售资料的卖点？还是你连旁白都懒得讲？还是不是你非常偷懒也不用心？是不是把物件所有的照片拼成一部影片，接着放入一些很丑的文字之后就丢到 YouTube 上面了？再来，上传的时候你会设定 YouTube 的 SEO 吗？你的缩图是不是忘了做？你是不是把自己的个人品牌名称呆呆的放在影片标题最前面，以为可以增加自己的知名度呢？以上这些房仲做 YouTube 最常犯的错误，你只要犯了当中的1到2个，就不会有客户理你了。因为你可能不知道，你辛辛苦苦做了几天的影片，观众只会在5秒钟以内决定要不要继续看下去。所以缺乏经营 YouTube 技能的你，怎么能乐观的以为只要凭感觉弄一弄，就能靠 YouTube 帮你带客户上门？这个勇气是梁静茹给你的吗？更何况，在 YouTube 放物件本身就是最糟糕的行销做法了。理由在我频道的其他影片都有非常深入的说明。所以，如果你花了一堆力气拍影片，结果半年都还没有100个人看过，那么还真的不如去路边发传单，因为捡漏网之鱼的成交几率肯定比无效的网络行销来得更高。如果我讲到这边，你连什么是高品质的免费诱饵、CTA、SEO 之类的基本东西都听不懂的话，请点说明栏位的连结，注册你的姓名和 email， 立刻领取52分钟的线上教学影片，让你知道我是如何每个月可以有34.9位客户主动找上我的个人品牌的模式，帮助你立刻停止那些浪费时间的网络行销。所以你现在知道，鱼池就是这么大，商圈的成交量就是这些。当你的对手都在用网子捞鱼，用自动系统撒饵捕鱼的时候，如果你还跟着80%的中介傻傻拿着钓竿干等，你当然会赚不到钱，让家人孩子跟着你一起吃苦。因此，脑袋正常的人都会赶快把钓竿换成渔网，聪明的人则会赶快去建立这套24小时的自动捕鱼系统，从根本长期解决客源不足的问题。而最笨最懒惰的人，则继续增加自己坐在岸边的瞎忙时间，然后用天道酬勤来安慰自己。而你是属于哪一种人呢？顺便问一下，如果想要做 YouTube 频道的你，最担心的点是 A. 物件放太多，效果短又只有一次性， B. 知道放物件不好，但是不知道可以拍什么影片， C. 不懂如何经营 YouTube 频道， D. 缺乏 YouTube 的 SEO 技能。其他，请把你顾虑的点留言在下方，我可以尽量提供建议给你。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对你有一些正面的启发的话，请在影片下方按下喜欢、订阅和开启小铃铛通知，并且顺手把这部影片分享到你的脸书上，帮助你身边从事业务工作的朋友可以早日脱离这种浪费时间、效率又很差的钓鱼生活吧。最后，如果你还希望获得更多有关个人品牌的免费干货，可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里面逛逛。我是国际超级房仲 Zack， 我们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